大家好，我是东哥。网购的鱼线和鱼钩到了哈，咱们现在开始拆包，然后看一下质量怎么样啊。这个呢是秀钩3号，然后咱们拆一下。鱼钩，金秀3号200枚，看一下质量怎么样。看着还差不多吧，咱们看一下它的硬度怎么样？还行。这个是7.9块，200个，然后2个一起。这个呢是鱼线，也是7.9块，然后在那个网上，然后领了一个官方领了一个3块钱的优惠券，然后15.8块之后优惠了3块。还有12.8块，这个鱼线还是买1送1的啊。咱们看一下这个鱼线怎么样？买1送1的，咱们看一下这个鱼线的质量怎么样？感觉还差不多吧。然后咱们对比一下，这个是昨天我老婆在那个鱼具店给我买的，这一盘啊32块钱。然后咱们对比一下，看一下32块钱的和3块多钱的到底有多大的区别。哇，这个好结实啊，这个也差不多，我感觉也差不多，硬度也差不多。然后咱们看它的那个看弯曲度哈，哇，然后咱们看刚才这个3块多的哈，我看他们2个力度差不多，我个人认为他们2个差不多。然后弯曲度，我感觉这个弯曲度比我那个30多的弯曲度还好一点。那个30多的大家刚才看了没有？看这个，我弄了几下都没那个弯曲哈。我感觉，哎呀，那个30多的还不如这个3块多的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拍到这里了。有喜欢的欢迎转发、留言、评论、关注。好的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东哥。今天呢，咱们收了一个快递，在网上买的那个筏竿，2根筏竿哈。你看这快递哈，太厉害了，都折成这个样子了，还不知道里面鱼竿有没有折了啊。这2根快递，这2根鱼竿啊。20块钱，而且筏竿呀20块钱，咱们拆一下看一下20块钱的筏竿到底是什么样子的，拭目以待。好，咱们拆看一下啊。看一下这个20块钱的鱼竿，2根哈，1根10块钱，看究竟是什么
么样子啊？发杆有没有断呀？都弄成这个样子了。先拿出来吧。还有鱼钩，那么多鱼钩，那么多鱼钩，还有没有东西？哇，没了！看朋友们，好多鱼钩啊！一包50个，3、4、5、6，300个刺绣啊，300个刺绣。然后鱼竿，咱们看一下这个筏竿啊，看一下怎么样。看一下效果。看一下它的弯曲度，可以，朋友们，可以啊！10块钱你买什么呀，是吧？咱们看第二根，物流太暴利了，这快递真的是太暴利了。可以啊，朋友们看，可以。10块钱买什么东西是吧？10块钱买这东西已经可以了，已经。2根哈。不带鱼轮哈，没有鱼轮，只有两根杆，10块钱一根，2根20块钱，我感觉挺划算的哈。就这么多鱼钩，怎么说？你在实体店买300个鱼钩，你在实体店买要30块钱吧？你在网上买300个鱼钩，也要10块钱吧，最少也要10块钱吧。是吧？咱们看一下远镜头，看一下哈。好了，大家看一下，可以哈，10块钱，看见没有？这钓1斤、2斤的鱼没有问题的啊，1、2斤的鱼是没有问题的。20块钱2根，还那么多鱼钩，我感觉挺划算的啊。好了，本次的拆箱就到这里了，有喜欢的欢迎转发留言、评论关注。好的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东哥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分享一下如何快速调标，懒人调标法啊。这个不需要说你调几目钓几目，这个呢，只要是调到你想要的目数，你这个很容易学的啊。咱们这个调法跟其他的调法不一样。看见没有？这个是带钩调，然后铅皮座上不需要有铅啊。咱们准备一个漂座，下面裹上重铅，然后如果你要钓零的话，咱们就是底钩挂上这个铅皮座；如果你要钓钝的话，就是上钩挂上铅皮座。咱们现在开始。底钩给它挂上铅皮座，好，咱们去调标筒演示一下。现在咱们把这个带钩放入这个钩放入调标筒啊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现在浮漂全部没入水底，铅坠这个。下面挂那个铅坠哈，就是那个底钩，挂那个重物已经触底，然后上钩悬空。那么现在咱们呢，就是说把浮漂调出你想要钓的目数，比方说我想钓3目，那么咱们就上拉浮漂，直到露出水面3目。
现在是1目、2目、3目、4目、5目，也就是说，比方说你要钓5目，咱们现在不说钓3目，现在露出5目，比方说你要钓5目，那么好，咱们现在就把这个拿出来，把下面这个去掉。然后呢，咱们在铅皮座上裹上重铅哈，在铅皮座上都可以多裹一点铅。裹铅的时候一定要裹紧啊，不要让它有缝隙。裹均匀，这样子调出来的漂才准确啊。如果你想钓2目，那么你就露出水面2目；如果你要钓3目，那么你就露出水面3目。好，现在咱们重铅已经裹好了哈，然后放入调标桶，咱们看一下哈。现在底钩轻筑底，上钩离底，然后浮漂露出水面3目。你钓5目，咱们刚才调的是5目哈，那么咱们现在呢，就修剪铅皮，直到露出你想要的目数。修剪到直到你想要的目数，也就是说，咱们刚才调的是5，现在修剪到露出水面5目。好，现在看一下，现在是露出水面5目，然后鱼钩的状态呢是底钩轻触底，稍微有一点离底哈，底钩稍微有一点离底。然后上钩悬空。现在呢，咱们就挂上饵料，然后给大家再看一下。咱们挂上2个玉米粒。好，现在玉米粒挂上之后，底钩触底，上钩离底，然后浮漂露出水面5目。现在这个浮漂就已经调好了啊。懒人调漂法，这个既快速又高效，不必要说我调5调3，调平水，调半水，调4调2。没有那么多讲究哈，这个是最方便、最快捷的调标方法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拍到这里，有喜欢的欢迎转发、留言、评论、关注。好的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东哥。哇，大家是不是要问我为什么那么高兴？刚收了一个快递，钓友寄来的哈，这是钓友寄过来的快递，然后好像是鱼漂。他给我说是鱼漂，要给我寄几个鱼漂过来，然后我说我不用，我说我有鱼漂，然后他说你看你钓鱼那鱼漂上面漆都掉了，然后说给你寄过来几个，然后怎么说呢？这是网友钓鱼挺丰富给寄，这是网友钓鱼挺丰富啊给寄来的。我说不用，他在那个这个钓友呢，我每期视频他都会关注评论的。然后从第一个视频开始啊，
他在看我视频的时候，也是一个挺细心的人啊。他就是看到我去那个公园，然后搜索公园的名字，然后就找到了我的地址，就是大概的位置。然后他私信我说要加我微信，然后要我电话号码。说实话，我微信5000人已经加满了，是吧？因为我是做那个兽药的，5000人加满了，加不上。然后他说你把电话给我，我给你打个电话吧。然后我把电话给他了，给他之后。他给我发了个私信，他说票已经给你寄过去了，你有时间去给你打电话，你去拿一下。好，在这里感谢钓鱼挺丰富，感谢你的支持，谢谢。咱们现在就拆开看一下钓友寄来的鱼漂啊，非常感谢啊。咱们现在拆一下啊。没了，哇，6个鱼漂啊，6个，3个紫色的，2个白色的，一个金色的，鲫鱼漂，挺漂亮的哈，蝉。好，咱们改天就用钓友送来的鱼漂，咱们去钓鱼啊。在这里再感谢一下，钓鱼挺丰富，感谢你的支持。我会以后会那个尽量拍优质的作品给大家哈。好，咱们现在把这鱼漂好好的收管起来，放起来。好的，本期视频就拍到这里了。有喜欢的欢迎转发留言、评论关注。好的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东哥。现在天气是越来越冷了啊，手竿现在钓鱼已经不好钓了。现在好多钓友都在用筏竿、海竿往深水里面就是钓鱼啊。那么现在问题来了，串钩你会绑吗？那么好，今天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绑串钩。现在咱们开始。那么现在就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绑这个串钩。先在一端绑上一个8字环，然后从这洞里面穿过去。看好了，穿过去之后，看好了哈，这根短的线头在这里绕上2到3圈，3圈吧。绕3圈之后，看看从这个上面这里穿过来，绕3圈哈，绕3圈之后从这里穿过来。好，然后呢拉紧，再把多余的线剪掉。这一端咱们绑上这个挂钩，一样的哈，从下面穿过来，绕3圈，然后从这里穿过来，线有点软啊，不好穿。好，把线收紧，把多余的线剪掉。然后呢，咱们现在就是开始绑这个串钩。这面下面这个是挂铅坠用的哈，咱们留15公分左右，15公分哈左右，然后这个钩子在预留的15公分这里放到这里，然后两线并齐。并齐多长呢？也就是
10公5，就是3个手指头或者是4个手指头那么长。咱们现在选3个手指头、4个手指头吧，也就是那么长。然后看好了哈，这里是鱼钩这里，然后怎么办呢？2个线绕一圈，这样子绕个圈，看好了啊，就是这样子绕个圈，然后2个线头这里，从这圈里面，从圈里面绕3圈，从圈里面绕3圈哈。2圈，3圈，好，绕3圈，捏住线头这里往下拉，啊，这个钩就绑好了。绑好第1个钩之后，然后绑第2个钩。第2个钩呢，就是从第1个钩绑好的这个结这里，然后往上预留2公分，啊，然后还是这样子往上留3个手指或者4个手指那么长，然后打个圈，还是这样子哈，打个圈。今天选的这个钩线呢不容易绑啊，有点弯曲，然后开始绕3圈，咱们这个就绕2圈吧，因为这个线剪的时候剪坏了哈，绕2圈吧，然后拉紧，第2个钩，这个钩也就绑好了。绑第3个钩和这个是一样的，从这个打结绑好的结这里预留2公分左右，然后往上预留3个手指到4个手指那么长，绕个圈，从圈里面穿过来3到4圈啊，3圈就行了。然后绕3圈。好，绕3圈之后，然后把线收紧。好，第3个钩，那么咱也就绑好了。你可以绑3钩、4钩、5钩、6钩都可以的哈。那么就看你个人平时怎么用。那么咱们现在就绑了3钩，然后把线头剪掉。好了，这个串钩绑法今天就分享给大家了。有喜欢的欢迎转发留言、评论关注。好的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东哥。咱们现在冬季做钓，现在基本上都用海竿、筏竿哈。那么在咱们用海竿、筏竿做钓的时候，用那个串钩，大家有没有注意到？就是这个串钩，咱们在绑串钩的时候，这个预留这个卡扣，这个扣啊，预留多长，能否预留的一样大，预留尺寸一样长，大家要注意这几点啊。现在我给大家分享一下，怎么样能让那个扣的大小预留的一样长，尺寸一样长。好，咱们现在给大家演示一下。那么咱们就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串钩，这个怎么预留的啊？那个扣是预留多长？然后咱们首先绑的时候是打个圈，
打个圈，这2根线，下面这根线不用动它，上面这2根线绕4到5圈。绕好之后，把下面这根线从它们2个下方穿过来，穿过来之后拉紧。但是现在注意的一点哈，咱们绑细钩、袖钩细线的时候，你拉的时候，这个扣啊，你留的不一定是一样长的哈。咱们所以现在我用这个找一个模具哈，就是可以拔出来的一个，然后把这个扣放在这里，插在这里面，拉紧，然后弄下来，看没有？现在这个就绑好了。绑好之后，它因为是从这上面套上去的啊，它这个东西都是一样大的。然后咱们预留你想要的位置。第二个哈，从你这个第一个绑好这里预留10公分过来，打个圈，还是和第一个一样，绕4到5圈啊。绕好之后，下面从这里穿过来，然后挂到这个上面，拉紧，这样它们2个所预留的长度是一样大的哈。第3个的时候，你就是它们2个中间的长度，你要第一个丢多长，第二个你也要是丢多长哈。然后咱们绑好这个之后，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上钩。这个是我绑好的这个哈，绑好之后，咱们如何去上钩呢？首先，咱们把这个绑好的钩子哈，这个绑好的钩子，这一头双线对折，预留，你看你这个钩子要预留多长，这个线子线要预留多长，然后对折，从这里打个结。好，首先呢，把这个子线打好结，这里从主线这里穿过去，穿过去之后，然后钩子从主线这里穿过来，穿过来，你看，等大家看一下，穿过来之后，它这个如果是绑大钩，这样子也可以哈，你绑大钩。你下面套一个皮圈啊，也可以，但是咱们绑那个小钩细线这种就不行，所以呢，咱们还要从上面把它给再穿过来一次，穿2下哈，穿2下，然后把线收紧，这样就行了。这个弄好之后，这个在水底的状态看就是这样子的，这个还不错的啊，比上期我做那个要好很多，那个容易缠线啊，这个不容易缠子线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呢咱们就分享到这里，有喜欢的欢迎转发、留言、评论、关注。好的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东哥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展示一下我自己做的那个海干地插，就是和网上做的基本上一样的嘛，但是有一点不同呢，比较方便。这个你插上海干之后，它不会来回就是左右的摇摆或者是掉哈。咱们去看一下。
好，咱们看一下，这个就是我自己做的这个海干地叉，然后这个是用那个普通的地叉改的哈，实际上不用这个也行的哈，只要找一个就这种金属管，裁剪到一定的长度，然后下面焊2根或者是1根，就这种嘛，钢筋啊，细点的钢筋，焊1个或者2个比较牢固一点就行了哈。我做了3个，给大家展示2个。这个呢很方便的哈，这个你把这个海干插到里面之后，它不会像那种，它不会来回摆动哈。你看这种挂耳的话或者怎么样的话都非常方便的哈。这个我感觉很耐用，很高效的啊，而且方便。这个做法非常简单哈，就是找一个金属管，然后找2根细点的钢筋，然后自己有东西焊接的话自己焊一下，自己不会焊接的话，然后去那个有人搞焊接的那个地方啊，就是找别人焊一下。像这种焊这种东西基本上就是不要钱的哈，用不了2下4下就点好了，是吧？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有喜欢的欢迎留言、转发、评论、关注的哈。好的，拜拜。